好，来看到前台北市长民众党党主席柯文哲涉入侵华城边当中遭到财经羁押禁见，那么现在呢还在土城看守所，那柯文哲其实陈佩琪也因此情绪大受影响。好，我们可以看到国庆晚会上呢，这个韩国特别也来邀约了陈佩琪，但是他也拒绝了。那么在昨天双十国庆大会上，也帮柯文哲留位子。在今昨天的部分，陈佩琪特别来到西门町跟现场支持者吼一起来声援。 柯文哲陈佩琪说了，如果台湾有司法正义的话，请把我的先生放出来，请还我老公。而在这个台湾的部分，民众党还有支持者现在呢，不断的来要来发动救援柯文哲的国际联署。好，我们可以看到，到现在大概是一个半月的时间，但是的人数的部分不到7.5万哦，因为呢，在这个现在大概是6.5万距离，在7.5万这个目标还有一点距离，在这边可以看到，现在是6万6300。21份，那么在民众党部分呢，在昨天就来到西门町的集会，呼吁大家踊跃积极的都来联署。那持续也可以看到，不断的还是有一些爆料啦，有一些报道出来，看到网红四叉猫，好，四叉猫又来爆料了，踢爆，举子徐子瑜一家祖孙三口同一天各自捐赠了30万的现金给民众党，所以质疑说这个是哦。 人头账户吗？那么又疑似跟橘子弟弟杠起来，两个人不断的来互呛。现在在这个部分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弟弟最后还封锁了一个四叉猫。那么他就说，在四叉猫又再次的表示，在橘子部分还有受托信托财产专户认为这个用途是不是不动产转租赁，是当二房东来收取价差吗？好，二房东做价差，有受托信托财产账户，疑似是不动产的转租赁。 那我们可以看到，现在律师刘伟廷要来告诉大家，他认为说，假设自己是柯文哲，作为真人人物，当然不太方便名下财产很多。那如果登记到儿子名下，就会被查到；登记给朋友，又担心会被弄走，所以就是用一个法律合法的人头，也就是受托人。哦，这种情况是非常常见的，一整个家人当人头，一直被登记都是有可能。不过受托人一般都是受到委托人的极度信任，倚重认为登记在这个。 人的名下是很安全的。前立委陈柏惟呢，就来公开橘子友人的信，说橘子辛苦了，不要背锅。你为柯文哲奉献青春，几乎全年无休，你们家也不缺钱，2.3亿、3.1亿都是零头而已，不需要为柯文哲离乡背井。好，因为这个橘子的部分呢，现在被。 爆出说，事实上他就是柯文哲贴身账房，在检联搜索前一天到日本未归，现在希望他尽快要用证人的身份回台来说明。现在陈柏惟就。 公开了这封有人给橘子的信件，那你可以看到呢，在台北地检署持续要来查，在这个部分，在朱雅虎，好，这是的北市府的前鼎越开发董事长朱雅虎，生涯进京。 获准，那么他不服，提了抗告成功，获得来撤销羁押发回重裁，但是台北地院在9号晚间重开家庭之后，法官就认为说，虽然他暂时坦承了部分的犯罪事实，仍有可能在将来避重就轻，或者是翻供有面证串的之余，因此在10号的部分依旧还是裁定羁押禁见，好，停押梦碎。那么警方的部分呢，也来提讯相关的涉案人，要来追查金流。 厘清台北市长柯文哲是不是到底涉及了受贿，还有图利危金集团？那你可以看到，在这个部分呢，现在在民众党表示，这检方想要吓阻企业断经脉，连员工都要牵扯，好企图要来制造，很难让人不敢接触民众党，因为检下部呢要锁定基金会的员工。好，蔡壁如就说，执政党一直打压，而检调未澄清，放任特定的媒体编故事，难道现在是要团灭了吗？ 以及在金华城的部分，你可以看到金流的部分之外，还有土地遭扣押，现在149亿连带难偿还吗？哦，这个也是呢，大家要持续再来关注的部分。那么现在民众党在昨天就来办了活动，力挺柯文哲。那同时，陈佩琪也来高呼台湾还有司法正义，就尽快的释放柯文哲。而针对总统赖清德在国庆的内容演讲当中提到，政党利益不能够凌驾人民利益，民众党发言人吴怡萱大孙做了5个月才。 知道是现在才醒过来吗？我要强调说，我们司法是公平正义的话，请还给。
救人无数的柯医师，请还给我的先生，请释放他。双十国庆，民众党集结挺柯文哲，诉求司法正义。柯文哲的妻子陈佩琪压轴现身，因为看到总统赖清德的国庆演说，他无法认同。那总统文告里面少了一项，那今天我坐在下面的时候，我一直握着他少讲的一项，司法的公平正义性到底是在哪里？国庆演说，赖清德以团结台湾为主轴，更搬出柯文哲常讲的国家利益高于政党利益，政党利益不能凌驾人民利益，这让民众党听完嗤之以鼻。不是威权复辟啊，利用国家机器在政治追杀，侵害在野党的生存空间。我们看到了我们的赖总统在国庆文告上面说，政党的利益不能大于人民的利益。你现在才知道吗？你做了五个月，你现在才醒来吗？怒呛赖清德和执政党政治追杀，民众党也痛批剪掉配合周刊不断放消息、写科幻小说、抹黑又抹黄，结果大翻车。200%信任程度，200%，我七年剪掉经营，我在电视上说这个绝对有信任程度，结果我到检方那边说不是你们剪掉告诉我的，他要么不是制造假新闻，就是跟检方做伪证。请问一下，到现在我们只得到四个字。查无不法，我内心只有一句话，现在是怎样？立委黄珊珊也在台上再度重申，柯文哲对金华城绝无违法，不该罗织罪名，先射箭再画靶。如果我们在法律授权的范围之内所做的决定，通过层层的考验，通过各种不同的会议审议，通过所有委员会的，请问这是哪门子的违法？那其实我们想问您，跟妻子熟吗？有听说要带这个300-400万现金到日本吗？民众党力挺柯文哲的清白，但北检认定金华城涉不法图利111亿元，检联积极追查汇款金流，就是要揪出柯文哲收贿的关键证据。记者刘世伟、蔡明、台北采访报道。朋友都知道我是很挑剔的，防晒乳我选 Kiss 皇家呵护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因为它有媲美蓝光神盾的乍藻植萃，保护我在阳光下延缓肌肤老化，维持青春弹力。可以防御工作环境里的3C商品、各种光源对肌肤的伤害，擦起来清爽不黏腻。我特别喜欢它做到海洋友善，365天天天抗光抗老化，是我的保养日常。你呢？呵护您，呵护全家人，专属你的 KS Royal Care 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